老婆最大，我约定每次品评闹别扭、生气、哭泣时，我会耐下性子好好哄她，绝不跟她争论。对品评要慷慨，我的钱就是老婆的钱。品评在我身边时，我会好好陪她，不会玩游戏打勾勾。你是迟疑了吗？没有，刚刚卡弹。我觉得他刚才做一个有点迟疑，那怎么办？平平在我身边时，我会好好陪他，不会玩游戏打勾勾。OK， 老婆，我来了，嫁给我！哈哈哈！所以刚刚的约定会做到吗？是，会做到。我会好好陪他，不会玩游戏打勾勾。好好过日子。
两个互相扶持，两个人好。你不是说不哭的吗？但是我其实觉得我自己非常幸运的。高兴的，不要你这样讲，我们是有就是其实觉得自己很幸运，就是我觉得我就是在一个感情很好的家里面，就对了，常常觉得这个缘分真的非常得来不易。从开始就是别人家的媳妇了，喂。会感觉会不一样。哦，我不会再跑去接你了，开始。不要啊，载我啊！干不载我？对，就对啊，其实还是对啊，会常回家了。对，所以你不用担心。对，我们会过得很好。好，是你们幸福没了。OK， 我妈不用担心，就是我会把我们照顾得很好，还是一样跟你们当带她一样。我要胖胖的，快快乐乐。对，然后我要好好的注意他的身体健康。我们要一起去做运动，一起健康，然后老。Okay， 好，谢谢谢谢爸爸妈妈，谢谢爸爸妈妈把这个女儿交给我。谢谢你，那我想接下来几十年继续跟你走下去。你常问我为什么我会想跟你结婚，以前我不知道，但直到最近我见他才发现，每次我只要看着你总是有满满的甜在心头。这份甜，我想要私藏到老。是你教会我有时有力才有节气，让我知道要精心规划才有解决不完的人生回忆，让感情更加坚定。Happy life, happy life， 有快乐的老婆才有快乐的人生，是没错。因为你的快乐，你的笑，我不止快乐，我更觉得成就富足。我会学习成为一个好丈夫，希望能让你成为最幸福、最快乐的人。这一生就算一事无成，我也觉得我很伟大。老婆，谢谢你愿意让我一同共同撰写人生履历，我爱你。当初认识的时候，从来没有想过我们会变成情人，更没有想过我们会走入婚姻，走入家庭。但十多年来的交情，我们的确无话不谈，总是可以明白彼此的笑点，常常对方还没开口就知道对方要说些什么。谢谢你如此了解我，谢谢我们这么有默契，这是第一个谢谢。我常常觉得如果我人生有那么一点点成就，信我怎么漂亮。但我的家人跟朋友都觉得 我对我的人生有很大的误解，他们觉得他们把我的成功归咎成我的努力，而不认同我的美貌。
貌，而你却始终无意觉得我很美。谢谢你总是这么不吝于称赞我的一切，谢谢我能遇上一个懂我美的人，这是第二个谢谢。我不相信真爱，但我相信时间累积的情感。虽然一路走来跌跌撞撞，但你还是好好把我的手握紧。每次我们只要吵架的时候，你还是会跟我说继续走下去，爱情的存款可以存上好久好久。谢谢你这么疼我、爱我、照顾我，这是第三个谢谢。我们的情感就是这么多谢谢累积起来的。恋爱其实是未知的恋人，我在恋爱中总能更认识自己。我不期待我们婚后风平浪静，但希望你与我一同成功过浪，一起成长。谢谢你，我爱你。